Hello，大家好，这里是景景。然后呢，今天是更新，第二个水友的投稿视频素材复盘。然后呢，这是一个煮奶玩家的一个投稿啊，美服2700，国服3400啊，可以看出来，国服跟美服的话，差距确实是蛮大的。然后首先回答一下他的问题，然后第一个是当需要给队友报信息，如何计算对面大招？关于计算对面大招的问题，其实大部分需要计算的是一些对你有威胁的技能，然后就比如说冒昧的重力喷涌，原始的刀，或者是大锤的拍这种。团控型的，或者是高威胁的击杀技能啊，这种技能的话，首先是拿一个那个例子吧，1分钟，这1分钟你们打的团战是赢还是输？如果是输的话，对面如果哪一个位置火力全开了，1分钟的标准。他应该是基本是有大招的，或者是看对面毛妹的能量，在己方的盾不多的情况下，对面毛妹持续高能有了1分钟的时间，那他必然肯定是有大招的。就拿一个1分钟做标准，对面的火力全开啊，对面的能量或者是己方的有无盾的阵容，或者是1分钟打输了一两波团战，就可以。测就可以算出对面是有大招了。然后第二，如何分配给予坦和输出的资源？对于一个主奶玩家主奶的话现在是安娜、和尚莫伊拉，这属于主奶。在你的奶量足够多的情况下的那种奶，比如说安娜、莫伊拉这种，也是拿一个例子吧。对于一个安娜来说，那个 C 位的安全血线在50%以上，就说那个 C 位如果血量没在50%以下的话，就是不需根本不需要给他们资源的。然后 T 位的话，安全血量是在70%。以上才是他的安全血线，所以说你玩个安娜的话，你们己方的原士啊，C 位血量没低于50%，你根本不用管他。需要管他们的是副奶，然后副奶就例如天使和尚这种，C 位的话，安全血线在80%，以上，就说你看到己方的原士啊半血了，你就必须得把球挂给他，脆皮挂给他，然后把他血量抬到80%以上，然后才把球挂给。别人，这是一个简单的一个给予资源的一个方式。比较特例的话，就是比如说原士需要拔刀，或者是麦克雷需要独大招，这种时候是肯定要把全部资源都给上去的全部资源都给上了。当队友前后分离较大时，选择跟前还是跟后？第三点。这个主要是也是看情况，并不是一昧的跟前或者一昧的挂后。如果说对方整体都在前方的话，你的后排是根本不需要管的。如果后排就是，你的副奶也在，另外一个奶也在，然后两个后排也在，单纯的一两个人去骚扰，就你根本不用去管后排啊。如果是对面三四个人集体跳后排了，那你肯定是要顾后，就是看。顾前顾后的话，是看对面的整体阵型，然后选择去跟前或者跟后的。第四个问题，这个版本奶不起来的天使开大时机如何掌控？这个版本的话，天使可以作为团战的开启信号，不一定说是要就是大家都没血了都在开大，你可以就是提前在对面准备打一波的时候，然后提前开大，会让对面就是犹豫。就是这波该打还是不该打？打的话有天使大招，奶量会更加足一点，不好打，然后就可以给队友更多的容错率，还有那个进攻的一个空间。
然后第五的话是如何与队友拉好阵型。作为一个辅助，其实并不是一定要挂在队伍的最后方的。我说这点，但是你也不能站位超过你们的附体，不能超过附体，这是一点。就是你的附体往后退了，你一定要跟着往后退。就附体往前走了，你往前走也不能超过他的位置。然后拉好阵型的话，其实一个奶位最好不要站在就是一条线的后方，要站在侧后方，特别像天使这种，站在侧后方的话，可以让对面就是想针对你更加的困难。如果你们就站一条直线，哦，那我就沿这一排直线打，扔 AOE，那样会增加很多没有必要的吃到很多没有必要的伤害，然后导致自己己方的那个整体血线偏低。在侧面的话，你也可以更好的观察，就是敌方的阵容，还有站位，或者是想牵引的意图。拉开一点点距离的话，如果对面牵你，然后你再跑回去，也可以增加队友的反应时间。大概就是这个样子。然后现在看一下这个投稿素材，一个素材，上来就是就是这个麦有点怪怪的。视频后面有什么？谢谢最喜欢的金金老师，啵啵啵啊，嘿嘿。可以开局先观察一下队友的生涯。选择了天使。按下 Tab 呀，我要看 Tab。可以看到，就是现在的阵容是狂鼠加麦克雷，属于一个比较打正面的一个阵容，然后带的是天使安娜，这样奶量会比较足。前面是双地推 T，啊不对呀、啊，第一把加大锤亚芙是有这种打法，第一把大锤，然后安娜莫伊拉这种，但是。我这暂时还没见过，就是天使安娜带着小两石头 T 的阵容。，then one。Shot for widow of death。这里说一点，就是其实位置卡的挺好的，站在这个两边都能顾及到的位置，而且卡着掩体啊，这是辅助最需要做到的东西，就是不要站在对面视野范围之内。Double sniper is come。这边狂水的话是在侧面进行一个 poke，这里的位置就有点飞得过头。其实不用飞也可以买到的，对，你看现在己方的麦克雷我刚说他就死了，己方的麦克雷是站位是过于靠侧面这就是我说的，不管是辅助还是 C 位都不能站位就是过于的暴露在别人的视野范围。麦克雷那个站位是基本上对面进攻方所有人都能看到的位置，所以他死了是非常正常的，不要说怎么对面随便爆头了，你这个站位就该死，我只能这么说。然后，再说一点，长枪位啊，尽量站在二楼。长枪位尽量站在二楼。安娜其实也可以去二楼，麦克雷也可以去二楼。对，就是长枪位都可以去二楼，这点是大家需要注意的。这边举盾拉一下，问题不大。不过后排这边的话是队友是死掉了，这一波是很难守了。对，己方的整体阵型都被拉散了，就是因为一个麦克雷站位失误导致。这边的话还比较聪明，直接拉到一个小房间里面，缩在拐角进行一个补充，然后一个消耗。这边打出了激素，让 D.Va 上前就是卡点。这边的话其实没有必要就是飞得那么靠前啊，一样靠着后面奶就好了。而且当时应该就是女武神的话，可以通过走位，就是你看就是前面这里麦克雷顶着两个人啊。人家两个人就走到前面去了，看到了吗？走到前面就死了。当时有女武神的话是，其实是可以就是露头去牵着麦克雷，保下他的。不过也是这个麦克雷作死，也不能太过灌奶。
趁着核爆拉个人，也是非常细节一个操作。通过队友的一些技能剩啊，或者是核爆啊，或者是等就是对面无法顾及你的时候啊，复活别人是挺不错的一个平台。这边跟进来也没有问题。Shield main，看一下。Just getting melted。这边有蓝线，尽量切下蓝线。I got three。喂？哦，到了吗？哦，好的，好的，嗯。We lost the point. Don't use anything。这一波没注意，我再看一下。Just getting。这边阵型站的其实还是可以的。但是就是有一点，就是除了麦克的以外，全部人都基本上站在一条直线了。大锤盾被破，一条龙，哦，大锤是撞出去了，一条龙直接吃掉了狂鼠，大锤撞出去被勾。正面的话没有大锤的话，没有盾的话，吃的伤害非常非常多。对面还是双狙的这种，爆发很高的。这一波是没有问题，嗯，这边辅助的话做的还是没有什么太大问题。哦，这边被勾，那应该是死了。And we also got two。这边想往前走的话，原因也是想去保一下那个小弟吧。那其实，作为一个辅助，你有时候就该判断一下局势。你一个小弟吧走到那个侧面，这种就进攻的路线的位置了，那根本是不需要保了。这个时候需要保自己的存活率，直接跑路就行了。这一波可以说是赢崩了。其实我跟你们说，什么时候已经可以跑了。OK， 这边放龙，狂鼠一掉。这个时候要做的是，这个时候其实要做的是打开 Tab 看一下，因为你现在已经无暇顾及治疗了。那边大锤撞出去被勾，正面没有盾，吃的伤害非常多。你的天使是光奶是奶不起来的。这个时候需要注意的是按下 Tab 看己方安娜有没有激素，或者麦克有没有大招，或者有没有核爆，这种能返场能打赢的阵容，打赢的技能。如果看到如果都没有的话 ，OK， 你这个时候其实可以不用管他们，不用去保人了，直接，走那个桥洞，奶奶人意思一下就可以跑路了。这边拉下波，哎，是按了，是按开。看一下，虽然是按了 tab， 但是我不知道这是不是在观察这个技能。安娜激素没出来，帝王没核爆，麦克雷大有大招死了，现在拉的是狂鼠，狂鼠也没大。OK， 那这波 B 不可能打过，对面圣还缴了。OK， 可以跑路了。要在这一瞬间做出那个局势判断。啊，又是这里说的，帝王可以不用保，可以直接走，就其实早就可以走了，就这一波。这边飞到侧面这个地方，保了一个反射，没有问题。Bring main， 嗯，这边的话基本上都是靠在一个有掩体的位置。And one， nice。飞规避也做得不错。这个时候前排是自己暴毙。And we push up。作为一个天使现在属于负奶，天使现在属于负奶，更需要注意的是，就保自己的 C 位。啊，前排的话让安娜看。对于天使来说，前排的危险血线在50%以下，就是前面 T 没低于50%，你可以尽量的不去奶他们，尽量去保 T， 除非是自己的 C 位全都是满血，所以就可以奶奶那个自己的前排。啊，这个时候应该奶，对，奶脆皮，对，没错。T 半血以下先不管，这个时候要奶 T 了。蓝线给的很好。蓝线不错，技术蓝线一个撞直接撞死。这边的话是皮了一下想掏枪啊，我看出来了。我再重新梳理一下刚刚我说的话，我怕就是因为刚刚突然来了一波团战，所以就没说清楚。对于天使来说 ，T 的危险血线在50以下，50以上的话可以尽量把资源多给 C 位。C 位的安全血线在80%以上，就是说 C 位掉血就低于80%，你就需要去给他们资源保了，因为他们容易暴毙。
然后关于蓝黄线的切换的话，就是就是 T 这边血量只要在五十以上，而且有盾，就是正对面没有铺的情况下，尽量是给 C 位蓝线啊，这样会有一些起效。